人生啊，其实就是这般，总要遭遇一些难以预料到的磨难。比如走着走着路就被东西给砸了，练着练着丹就被天罚给劈了，还一连劈了9道，一道更比一道强，硬生生把他劈成了重伤。但是呢，人总归是要学会坚强，苦中作乐也是一个成熟男人必备的技能。天罚并非全无好处。夕阳中，换了一身灵娥出品新长袍的李长寿躺在丹房前的摇椅上，注视着掌心化作灰烬的吐血宝囊，感受着2颗6品疗伤灵丹的药力在自己体内慢慢挥散开的舒爽，露出了安然的微笑，又多了几分对天雷的抗性，以后要是再被劈就能减少一些伤势了。随之李长寿又继续犯愁，若是制作每个金仙境指导人都要被天罚一次，这谁顶得住啊？这个问题还有没有其他的解决办法呢？只能等自己伤愈之后再尝试一次。如果真的是每只金仙境指导人的成型都需要制作者硬扛9道天罚，那只能放弃这条路了。稳妥起见，稍后若组装第2只金仙境指导人时再引来天罚，就直接把第2只指导人给扬掉，看看能否把天罚劝退。宝财虽珍贵，小命价更高啊！天仙境指导人又不是不能用，大不了就是纸人海战术，靠量取胜。轻轻吸了一口气，李长寿有些费力地站起身来，浑身各处酥麻酸痛，仿佛要散架了一样。他走回到丹房中，寻到了角落一处书橱，双手掐弄法诀，施展出了改良过后的化形术，摇身一变，化作一只小小的蝴蝶，钻入了书橱角落中的花瓶后方暗格。侧旁有脚步声传来，本体3号指导人已经上岗，走到丹炉前，像模像样的打坐。实际上李长寿的心神已经落在此时唯一一只金仙境战力的指导人身上，驾着这只指导人朝着地下的丹象地脉挪移阵而去。金仙境的化身遁法都是如此顺滑。正此时，李长寿的心底突然泛起了某个有些荒诞的念头，我是不是无意间搞出了一件了不得的东西啊？低头看脸自己的指导人，注视着在指导人腹部缓缓旋转的那颗丹药，又联想到了洪荒之中现如今流行的元神道修行方式。因为洪荒环境太适合修行，南赡部洲之外的各处随便吸一口气都是纯净的灵气，随便找个山头都能挖出灵脉来。这种环境之下，人族踏上修行路并不算难，有资质有功法都可踏上此路，只是各自能走到的位置不同罢了。所以此时的修行体系乃是直接炼气修元神飞仙。假如外部环境不如这般优异，需要修行者不断地提纯灵气净化灵气，才能满足成仙所需，那岂不是要另外的一套修行体系？金丹大道，自己的指导人之法凝外丹而增自身，只要有足够的时间，似乎可以推演出一条全新的适用于微弱灵气环境的修行体系。一颗金丹吞入腹，我命由我不头顶还是这片天。念及此处，李长寿的心底泛起了一缕警兆，似乎冥冥之中正有一双眼眸注视着自己，这并非是注视着自己的本体或者是指导人化身，而是在注视着自己的元神，自己的真灵，带着几分警告的意味。李长寿瞬间将自己刚才的想法拆成细碎，对着空中拜了一拜，心底不断地告诫自己不要联想，不能联想，自己老是想这些有的没的干啥呀，没有意义的事儿。瞬间那般被注视之感烟消云散，李长寿轻轻地舒了一口气，顿时让这金仙境指导人遁得更深了一些，朝着五首山附近而去。
经过此前半个多月的调查，李长寿也算是摸清楚了那里的底细。那一处五首山上的妖族城池名为资铁城，算是妖族的一处重镇。人族与妖族自上古而来，连年大战，但是人族无法将妖族覆灭，妖族也无法再次中兴，双方也就陷入了僵持。在对立的关系之外，妖族和人族也形成了一些默契，会开放自己的一些城镇给双方，行互通有无之事。比如在北距泸州边界上，便有许多人妖混杂的防镇。当初蒯斯道人贝阳之前所去的防镇便是其中之一。资铁乃上古时期妖庭10大妖圣之一，这座城池应该是妖族为了纪念这个妖族高手而命名。掌管此地者是牛妖一族，也算是如今妖族中的一支大族。关键是李长寿打探了许久，谁也说不出这个妖族中有无上古时留存下来的高手。对此李长寿完全不敢大意。他见识过牛头马面强撸修罗族高手的场面，而牛头马面在上古大战中是追随后土娘娘进入地府的巫族高手，属于籍籍无名的那一类。如果用牛头马面作为上古普通金仙的战力衡量标准，此地的这一只牛妖中说不定也会存在几个难缠的人物。伏羲大佬给自己占卜灵宝的方位所显示的那处山谷，就是这只牛妖的族地。牵一发而动全身。此时整理出的有效讯息：资铁城盛产精金类宝材，适宜锻造利刃。这只牛妖并不算敌视人族，存在已有数万年历史，总体很守规矩。每次人族与妖族爆发冲突，都是按兵不动，不去掺和。人族炼器师似乎一直忽略了此地，没有仙门牵头组织灭妖。但是资铁城终归是妖族的地头，其内存在着大量业障深厚的妖族高手，偶尔也会发生人族炼器师出城后被袭击之事。赶去此地的人族炼器师自然也都有几把刷子，修为境界最少是真仙境后期起步。李长寿如何打探的这些消息呢？搜集情报自然不能只从单方面入手，也要讲究一些技术性。首先，李长寿用一名老道指导人，以求购玄金为由混入了资铁城。几日之后，再以少女老妪的形貌去了离着此地最近的仙门防镇，打探有关资铁城牛妖的讯息。少女先去了那一处万里之外的仙门，问询守山的老大爷是否有见到过自己祖父。他祖父说是要去一处名为资铁城之地，也不知道那资铁城在何处。那老妪去了那一处防镇，打听有没有人曾见到过自家夫君，并趁机搜罗资铁城的传闻。如此可以将多方源头的消息互相印证，也不怕被反侦查。这里面还有一些细节，比如用少女形象去接近守山的老大爷，就能保证这些老仙人不会开口就赶人离开。也不知道对不对啊，反正李长寿监察渡仙门的时候就见到了不少次这般情况。且说寻宝之事。李长寿动手之前，必然是要先有一个计划，再准备几个后备方案。金仙境指导人抵达此地之后，并未急着采取行动，而是在资铁城内外山谷之外各处设置暗哨，全方位地观察此地。半年，这半年中，李长寿捕捉到了3次来自同一个高手金仙境威压。对方应该是在资铁城中坐镇的妖族高手，这个频率也算是相当的活跃。顺便，李长寿摸清楚了资铁城中阵法的缺陷，找到了从内部破开大阵的薄弱点，摸透了此地兵力布置、换防规律，还有各处调度支援的速度。除了这些，他也看到过城主夫人的妹妹跟北城门守门妖将在荒山中的月夜相会，
看到了城主夫人的妹夫与城主夫人暗送秋波，桌下蹭腿儿。城主是一个天仙境后期的牛妖，天天跟着一群妖族高手喝酒吃肉，头上的那一撮绿毛颇为别致，还挺应景。要寻的宝物大概率就是这牛妖的祖宝，李长寿如此推测着。他定下的作战计划并不复杂，就是调虎离山，佯攻资铁城，渲染危机感，将山谷中的妖族高手调出，而自己趁机进入其中寻宝。现在唯一不确定的是这一只牛妖中最强者是什么境界。若是有一个大罗金仙坐镇其中，自己这些指道人大半都要废在此地。所以稳妥起见，李长寿将自己刚做好的金字指道人2、3、4、5、6号尽数安排了过来。3只金仙指道人投入正面佯攻，1只金仙指道人进入山谷搜寻，其他2只金仙指道人随时准备遁法接应。足足6只金仙境指道人，也让李长寿多了几分寻宝的底气。自然，这段时间让他最感欣慰的就是金仙境指道人之事。李长寿伤势痊愈之后，试探性地做出了第2只金仙境指道人，并没有再次遭受天道的慈爱关怀。但是在不断制作指道人的过程当中，李长寿隐隐感觉到，若是同时存在的金仙境指道人超过9只，天罚还是会降临，且比上次还要凶悍。哎呀，罢了，怕了。6只金仙化身现阶段也够用了，还能凑个6大人族金仙围攻资铁城的戏码。佯攻号角被李长寿定在了3天之后吹响，争取能在半个时辰之内破开资铁城大阵，阻击对方援兵，点杀城中业障缠身的大妖，进入那一处谷内寻宝。大战即将来。教主哥哥，这突如其来的荡漾当真是让李长寿有些猝不及防。李长寿立刻收摄心神，一缕神念落在早已经翻修完工的安水城海神大庙中，用神念搭桥，接敖乙入梦境中。这是发生了何事？李长寿一直不曾忽略龙族，只不过近来龙族总体平稳，并没有什么大事发生，该被折腾的还是被折腾。教主哥哥，梦境中身着金纹白锦衣的敖乙更显清秀，几步就跳到了李长寿面前，立刻做了一个道揖。李长寿笑道：看你这春风满面，可是有什么喜事？嘿嘿，哥哥，你这几日有什么要事吗？听闻敖乙不答反问，李长寿沉吟几声，有件小事要做，近半个月都会有些忙碌，莫非是有什么事要我出面吗？敖乙不由得话语一顿，皱眉。哥哥你有事为何不告知敖乙一声？敖乙愿代兄长之劳。无妨，不过是在寻找一样东西。你那边可有要事？并非要事。敖乙忙道。不过是金鳌岛上秦丸师叔找到了我，问我能否邀哥哥前来金鳌岛赴宴。3日后有2位金鳌岛上的金仙师叔结为道侣，大家想趁机热闹一番。这般事我就不去了。李长寿含笑摇了摇头。稍后你派人来安水城这边，我备一份礼物，你帮我送上去便是。好。敖乙立刻点头答应一声，随之就面露关切地看着李长寿。哥哥，若是有事要做，还请对弟弟言明。放心。李长寿抬手拍一拍敖乙的肩头。敖乙是知道自己堕仙门弟子跟脚的，借敖乙之手调龙族高手来帮自己促成资铁城之事，其实并非不能考虑。但是龙族近来烦心事已经太多了，自己还是少给他们增加负担了。心底划过这些念头，李长寿笑道：我自不会对你客气啊。敖乙咧嘴一笑，迅速跑远。金鳌岛上有喜事。李长寿左思右想，也觉得这个事儿应该跟自己没啥关系，
不应该对自己要做的大事造成什么影响。继续备战。于是3日后，李长寿准备开战前的半个时辰，金鳌岛上数百上千道身影汇聚在一处大殿内外。殿内一处角落中，头戴金冠的火灵圣母正皱眉看着大殿正中空出来的主位。身着短裙的金光圣母从一旁快步而来，小声问：大师兄呢？怎么还没来？大师兄不是跟你一同来的吗？火灵圣母禁不住轻拍额头，刚刚他说嗅到有什么宝物要出世，去看看热闹，这会儿当真不知去了何处。金光圣母想了想，此前话都说出去了，多宝大师兄亲来为他们2人做见证，这该如何是好？不如再请一位大弟子过来。碧游宫咱们去不得，这般……金光圣母忙道：我去请2位义兄，一同赶去最近的3仙岛，看能否请3位师姐中的哪位过来吧。火灵圣母的面色有些愧疚，我也一同过去吧，我是当真……唉。2位圣母对视一眼，各自只能够苦笑轻叹。资铁城外300里，某处密林中，一棵棵大树突然开始抖动，地面草地渐渐隆起了一处处土包，这些土包又随之塌陷，变成了数百只深邃的圆坑。随后道道身影从圆坑中飞出，面容威严的盾甲壮汉，脸蛋俏丽的女弓手，在林间迅速列阵，以5000人为一方阵飞天而起。雾起云生，林间此地一片肃杀气息。片刻之后，10支方阵列队完毕，5万仙兵汇聚于此，做好了出征之准备。数万人影铺满小片天空，混成的气息直冲斗牛，气势着实是不凡。仙斗兵全军出击！